的时候，我们那时候做了两件事情，一件事就是弄出了一个就是可以判决书方便分享的网址，所以那个时候的网址就长像这样，就是一个比较短的网址，然后可以方便贴在 Facebook 上给大家分享出来。然后上次那个时候也就开了一个叫做“来个判决书吧”的社团，这社团就是大家可以看到一个新闻，但你不知道这新闻的判决书在哪里，你就把这个新闻丢上这个社团，然后这社团就会有很多人就自动去搜，帮忙搜一判决书，把它找出来。所以就是帮助我们去找出这新闻背后的判决书，我们看一下这新闻到底有没有很客观的在写，还是只是为了收视率乱写之类的。所以就可以看到，这边有个分享出来的判决书内容。那这次想要把这个继续延伸，那继续延伸的方向就是，其实大部分判决书都是又臭又长，例如说像这一份判决书是，就是之前台全会要跟教育部要求他们就是公开课纲微调的会议名单，然后后来被教育部拒绝之后，然后后来他们就打行政诉讼，然后行政诉讼要求教育部必须要公开，就这个判决书其实内容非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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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长，所以其实就算分享出去，可能很多人打开也不看，然后就拿出来只是拿来骂教育部说很烂的，那其实还是希望大家能够把内容都看一遍。那么以这个判决书为例，其实是可以蛮多内容可以说的，例如说。我这边有把它贴到黑配的来，然后其实像这个判决书这边这样主文一段，其实我觉得它的重点就是教育部就是不愿意给会议记录嘛，所以请教育部那个法院要求就是教育部给我吐出来。然后这一段这么长事实概要，然后这么长，其实这段重点就只有一句，就是政府资讯公开法是以公开为原则，例外的话只有三条，但是那个其实教育部都不符合这个例外，所以其实。这么长的判决书，其实每一段好像都可以，就是用一句话、一两句话就把它给摘要过去。所以这次的计划是想要做，就是把判决书能够做成一个另外一个网站，然后这网站上面，首先就是可以帮忙把判决书每一段都分出来，然后分出来之后，每一个人就可以来投稿说，我觉得这句话的摘要是什么，然后大家可以依照就是大家的摘要来投票，说觉得谁的摘要写的最贴切，那最后我们就可以得到一个摘要版的判决书。但是你如果真的想要了解，就是。完整判决书内容呢，还是可以一个一个点进去，然后看完整内容。所以这次的专案需要帮忙是，因为目前都还没完全没有网站，所以需要帮忙是可能要文字处理，是帮我把判决书里面一段一段要有什么规则可以把它分出来，然后可能需要前端帮忙就是把分段出来的判决书，然后我们可以有个界面可以看到摘要，把摘要打开，并且可以让大家来投稿摘要或投票摘要，然后后端要帮我把这些事情能够接到资料库上，然后以及可能需要法律人能帮忙就是。能帮我把一些已经蛮指标性的一些判决书，然后把摘要给整理出来。以上就是这个判决书懒人包的专案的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